女性过了40岁，一咳嗽就漏尿，教你2招如何应对咳嗽、打喷嚏等引起的漏尿，在医学上称为压力性尿失禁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盆底肌肉逐渐松弛，轻微的咳嗽都会导致腹部压力增加，小便不受意识控制的流出，这样的情况不在少数。同时，在更年期激素水平的不稳定，会导致呼吸道黏膜的干燥和敏感，以及免疫功能下降，从而咳嗽的发生概率增加。反复的咳嗽也会使漏尿的问题更严重。长期反复的咳嗽可以经辩证后使用一些温和的中成药，比如虫草川贝膏。经现代药理学研究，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可以滋阴润肺，使咳平喘，帮助提高免疫力。搭配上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制氧结合，同时要积极的进行盆底肌修复。平时在家可以做凯格尔运动，盆底肌坚持一段时间就能改善。您记住了吗？